今天来带大家听 The Gruffalo Songbook 的里面的一些音效。The Gruffalo 呢，大家很熟悉，是古肥罗，或者是翻译成古菲乐，有不同的译名。它是英国国宝级作家 Julia Donaldson 和知名绘者 Axel Scheffler 合作的作品。那因为非常的经典畅销，所以在全球有各式各样的版本。那之前也有曾经出过音效书，但是这个版本是目前为止我觉得最精致也最值得收藏的一本音效书 The Gruffalo Songbook。 那就带大家来看看这本书的实际的音效还有质感是怎么样。 The Gruffalo Songbook。 那这本书因为它的故事很长，然后网络上其实也可以找到非常多的朗读或者是讲故事的档案，所以我就不一一讲，我让大家来听一下音效。那首先我们第一页听到的音效是这个小老鼠呢，它自己一个人在这个森林里面走着走着，它碰到了一只狐狸，然后狐狸就邀请他说，我们一起去共进午餐吧。结果小老鼠就说啊，你真好，可是我不能跟你吃啊，因为我要跟 Gruffalo 这个大野兽吃，大怪兽吃。那这是狐狸就发出的声音，然后这个狐狸呢，它当然是很不相信这个小老鼠啦。然后结果小老鼠就讲说，你没听过 Gruffalo 吗？他就形容它样子有多恐怖，而且呢，他最喜欢吃的东西就是那个 roasted fox， 是烤狐狸。那狐狸一听到就好可怕，他就吓跑了。那这边就是他跑走的声音，再听一次。然后再来呢，这个他就继续走着，他就碰到了猫头鹰。那猫头鹰也是想要吃小老鼠，所以他就问他说，你要去哪里呀？赶快来跟我一起到我的树顶去喝下午茶吧。那结果这个小老鼠就说，你人真好，可是我要去跟 Gruffalo 喝下午茶耶。那可是猫头鹰又说，我没听过 Gruffalo 啊。那他就说，你没听过吗？那我们先听听看猫头鹰怎么讲，就是呼呼，猫头鹰的呼呼叫。然后小老鼠怎么讲？对，这是非常小老鼠的声音。然后再来呢，他就形容一下那个Gruffalo 有多恐怖，然后说他最喜欢的食物就是猫头鹰冰淇淋 Owl Ice Cream。那猫头鹰又吓坏了，他就赶快就飞着拍拍翅膀就飞走了。那所以这是拍拍翅膀的声音。那小老鼠这个音才是重复的，还有吱吱叫。走着走着，他就又碰到了蛇。那蛇也是不怀好意，想要吃小老鼠。结果呢，它发出什么声音？发出嘶嘶的声音。那小老鼠呢，当然又讲了一个那个 Gruffalo 那个他乱编的故事，然后形容 Gruffalo 有多可怕。之后呢，然后说他最喜欢吃的是这个炒的蛇 Scrambled Snake。之后，蛇也逃走了，他就夹着尾巴逃走，就是那个像响尾蛇一样的摇尾巴的声音。然后结果没想到这个小老鼠走着走着，他就真的碰到他刚才自己瞎编的这个恐怖的怪兽，就是 Gruffalo。那 Gruffalo 的出场的时候就吼叫一声。Gruffalo 想要把它直接说他想把它吃掉，这小老鼠就说所有的动物都怕我。那 Gruffalo 就想说怎么可能呢？你这么小。那小老鼠说不信的话你带我去。那所以这一页呢是 Gruffalo 在笑小老鼠的声音。好，然后 Gruffalo 就跟着小老鼠走，所以他就迈开他的沉重的步伐。是 Gruffalo 走路的声音。那继续走着走着，他们就碰到了这个蛇，然后又碰到了很多不同的动物。那所以这几页都是 Gruffalo 走路的声音。这页也是。还有碰到了猫头鹰啊，还有碰到了狐狸。那这些动物呢，因为都看到小老鼠跟 Gruffalo 走在一起，所以就被吓跑了，还以为小老鼠刚才说的那个怪兽就真的来了。那可是呢 Gruffalo 却以为小老鼠是因为很厉害，所以这些动物才害怕它。那接下来呢 Gruffalo 也逃走，因为他就觉得好可怕，因为小老鼠说他的肚子饿了，所以这边是一个肚子咕噜咕噜叫的音效。对，然后在这边呢，后来呢，小老鼠就把所有的这些可怕的动物都吓跑之后，他一个人就在静静的森林里面吃他的坚果。
就是吃坚果的声音。好，那这本就到这边了。那这本我为什么喜欢呢？是因为除了它的图文完全没有改编，然后都是很原汁原味的，然后它的这个不管是纸质或者是外壳的就是精装的这个质感都非常的好，所以很适合直接当一本故事书珍藏。然后就是音效钮是等于是附加的，让你在讲故事的时候有比较身临其境的感觉。然后它的所有的音效呢是藏在后面这一页，所以它比较不是外露的，所以比较不容易坏。然后也非常的好按压，连我们家弟弟2岁他都轻轻压也是可以出声，只要有对准就好了。好，那就这边推荐给大家。接下来就为大家来比较一下 Gruffalo 我现在手上有几个最畅销的版本有什么不一样。我刚才除了介绍过的这个音效书之外呢，那我们家里另外一个点播率很高的是 Picture Book and CD 的这个有声的瓶装有声书，它是有附瓶装的，就是软的这个封面，那页也是软的，然后最后有附一张 CD。这 CD 呢是有朗诵整个故事，可是不只是很简单朗诵，而是非常就是有点像广播剧一样的，所以是非常精彩的。那我们家这个 CD 呢，通常呢我们都把它直接做成点读的那个音档的形式，然后用点读贴纸呢贴在每一个分页上。我们用网络上这种切割软体把它音档切割之后呢，可以做成分页的音档。那这样子我就可以，小朋友就可以直接一边点一边听。那只要你没有这个时间做这件事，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放一个在封面上，就整个故事的音档，或者是直接播 CD 给大家听也是可以的。那我们今天就来大家稍微听一下这个 The Gruffalo Picture Book and CD 里面的内容。那我们家用的是 Kids Read 的点读笔，那这支就是我们家哥哥弟弟都非常爱，然后很喜欢主动点，然后平常在晚上睡前也会听这个故事，都自己在点来听。就是我放了一个录音贴纸，把这个 CD 呢转档成 MP3 档，然后就置入这个点读笔之后，然后它对应的是这个贴纸的音档，它就可以播整本书的故事。一开始是小老鼠自己一个人在边唱边走的声音。好，我们听到这边停一下，大家可以听出来，它这个故事它是非常，真的是很像广播剧一样，还有各式各样的音效，然后就是这个朗读的人他也会一人分饰好几角，用不同的声音来讲，所以是很活灵活现的。那我这个故事呢，除了我刚才这样子直接播放一整个故事音档，我也有用一般的就是
就是用分页的档案，所以我假如今天不只想要听其中这一页呢，那我就可以直接点这页。对，还有弟弟最喜欢的这个。这一段是我们兄弟俩最喜欢的一段。所以他的故事其实还蛮长的，因为大概有10几20页，所以这一本就先介绍到这边。那万一你买的版本不是这个有声，就是瓶装套书的话，就是没有附 CD 的话，那想要买硬页书那怎么办呢？因为硬页书它是没有附 CD， 那也没关系。硬页书的优点呢是小朋友他这个大概3岁以下小朋友他可以就是怎么随便翻阅啊，一起共读，他也不怕他把它撕坏，因为它非常的坚固。然后内文也是一样，只是它的开本比较小，然后图片也比较小。这本我们弟弟蛮常翻的，但我还没有做成，还没有把音档放上去，因为我现在哥哥比较常看的是这个。那要是你买了这本，那没有 CD 怎么办呢？没关系，它也可以，它有一个 The Gruffalo and Other Stories 的这个 CD 的故事 CD 合集，里面全部都是 CD， 然后只有 CD 而没有书，那是可以单买的。然后它有不同的几个故事，就是都是 Julia Donaldson 最知名的8个作品，所以你可以跟这个硬页书一起买，或者是我们也有做一个套组。对，那就是以上我目前最推荐的3个 Gruffalo 的3个版本，就是有瓶装有声套书、硬页书，还有音效书。那大家可以选择自己需要的版本，或者是甚至你可以买 Gruffalo Soundbook， 然后搭配这个 CD， 那这样子你也可以把有声 CD 放在利用点读笔或播放 CD 的方式，一边用听音效书，它一边也可以让它有故事朗读的作用。那这样就是一兼二顾。好，那就推荐到这边咯，拜拜。